大家好，来关心天气。那这个周休假期呢，持续受到太平洋高压再加上华中华南的暖空气移入的影响，各地晴朗炎热，那有些地方呢甚至有突破了今年的高温记录。那我们就先来看一下在未来一周要注意什么呢？其实要小心的就是有台风系统会逐渐的接近。首先来看到在星期一一直到星期二上半天的这段时间，同样是持续受到了太平洋高压势力的影响之下，各地晴朗炎热。那有多热呢？都有机会来到36度以上的高温，那甚至有些测站呢是有机会来到这个38度哦。所以提醒大家户外活动一定要多补充水分，只有零星的山区有些局部的短暂阵雨。星期二的下半天开始呢，这个低压逐渐要接近台湾附近了，那到星期三呢是它最接近的时候哦。那这个时间点可能呢这个低压已经生成为今年的第九号台风了，那目前看起来在星期三它最接近首当其冲的南部跟东半部地区，降雨的情况会是最明显的。那其他地方呢，其实呢午后也容易会有一些对流的发展，主要就是因为这个大气的扰动接近台湾，台湾附近的水汽量也增多，因此呢午后的阵雨或是雷雨在其他各地也容易发展起来。那到了星期四之后呢，这个台风逐渐在远离了，但是台湾附近呢也因为这样呢开始吹比较偏西南风进来，那台湾附近也因为低压通过的关系，水汽逐渐的增加，因此呢中南部地区降雨的情况还是会持续，那各地的山区同样也是有一些局部的午后阵雨或是雷雨发展。因此未来一周从星期二的下半天之后，天气状况变得比较容易不稳定，但是白天大致上都还算是晴朗炎热的天气形态。那我们先从这一张的卫星云图可以注意到，台湾附近呢还是一样东侧一片的晴朗，主要呢是因为太平洋高压势力还是偏强，台湾刚好在低压的边缘，但是可以看到南侧的菲律宾东方海面呢现在正有低压带正在生成，这个呢现在就是热带性低气压的位置。那我们从这一张的真实影像色彩图可以看到，台湾附近呢主要看到的这个低压系统目前看起来环流结构还正在发展当中，但是在这个整个的漩涡的结构当中，可以看到它的中心位置以北的区块呢云层量好像比较少一些，主要就是因为现在北边的太平洋高压势力比较偏强，因此呢压制了它北侧云系的发展。那未来它持续的往吕宋岛的北侧来通过的时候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路径图对台湾到底会有多大的影响。目前看起来它最接近台湾就是从星期二的下半天到星期三的这段时间，那这个时间内来讲的话呢，因为它的环流云系呢对台湾的东半部以及南部地区位置最接近，因此呢预计就是在星期二到星期三的这段时间对台湾的影响会是最明显的。不过随着低压逐渐的往这个广东的方向来移动之后，台湾附近就会开始吹西南风进来，那天气状况也会有一些些的变化。我们就来看一下在地面天气图上面，台湾附近呢低压系统现在呢还在这个吕宋岛的东侧，那太平洋高压的势力影响之下，台湾附近吹南风到东南风进来，各地晴朗炎热。但是我们看到在星期四之后呢，随着整个的这个台风已经进入到了大陆的福建广东一带之后，台湾附近呢因为整个的低压系统吹得比较偏西南风进来，因此呢容易会有一些的阵雨或是雷雨发展。那尤其呢是在各地的山区以及西南部地区，容易会因为对流云系发展起来或是迎风面的这个带动作下，容易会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雨势发展，因此要提醒大家这样的一个西南风降雨形态可能会持续个三到四天咯。那我们来看一下在卫星云图上面最新的台湾附近呢，主要还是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影响，温度还是偏高，尤其呢在东半部地区容易会有下沉气流局部的高温出现，在华东纵谷有机会出现38度以上的高温，提醒大家一定要多补充水分，小心不要中暑了。来看到各地的详细预测了，明天在北部地区高温大约可以来到33到37度，那尤其在大台北盆地地区，因为呢地势比较低，容易有下沉气流，因此像在台北新北容易出现局部的高温，而在中部地区的高温呢大约在34到35度左右，那在午后山区有一些零星的短暂阵雨，南台湾则在高温的部分可以来到33到35度，而在东半部地区高温的部分呢大约在33到35，但是要留意在花莲跟台东刚刚有特别提醒的，因为下沉气流局部的高温发展，大家一定要多加留意。外岛地区高温的部分则是在32到35度左右，未来一周我们可以注意到在星期二的下半天开始，中部跟南部地区就已经会有一些阵雨发展的机会，就是因为低压逐渐在接近，星期三之后受到低压以及呢台湾附近偏西南风的影响之下，
各地都容易会有局部的阵雨或是雷雨发展，天气会比较不稳定一些。而在外岛地区可以看到，主要在金门跟澎湖，星期三之后同样也是受到低压接近以及西南风的影响，容易会有一些的局部阵雨发展，星期六之后天气逐渐转晴。小丁，你要提醒大家两件事情，明天午间还是偏热，记得外出多补充水分，小心别中暑了。另外呢，日照时间长而且阳光偏强，户外活动的朋友一定要注意防晒，小心不要晒伤了。我是陈志根，广告回来请您持续锁定中视新闻。